的，这个就是调节那个削的厚薄的，顺时针薄，逆时针厚，这个是调节那个斜度的。这个要推进的，推过来，这是这个功能。这个是那个磨刀，磨刀那个砂轮，里面不是有个砂轮吗？你看，你们那里拍不到。这里是那个磨刀那个砂轮，反正它要个大眼。